玉里镇一家制面厂发现，他的货款还有员工薪水加起来呢，有几十万的台币被偷了。警方调阅附近的监视器，查出治安顾虑人口许姓男子设有嫌疑，上门逮人时他还在家里头睡觉，而当场人赃俱获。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，深夜有毒品窃盗前科的许姓男子在制面厂周遭探头探脑，随即就拿走了附近的梯子，爬上二楼，蹑手蹑脚的到一楼搜刮，得手之后立刻离去，没有惊动老板。而老板一早起床后发现钱全被偷了，急得赶紧报案。案发一小时内迅速侦破，得力于热心民众提供关键线索，以及专案小组精准掌握辖区治安状况，锁定犯嫌，迅速逮捕到案，并取出全数赃款，现金新台币87万余元。玉里分局获报之后，分局长陈蔚文立即指示侦查队，玉里派出所成立专案小组来积极侦办，在一个小时之内掌握线索，追查相关人事证之后，迅速侦破这个窃盗案，并全数追回赃款，全案移送花莲地方检察署侦办。本分局将持续减速窃盗案件，打击不法，维护地方治安，借此呼吁维护治安人人有责，民众如发现可疑人事物，请即拨打110或向派出所报案，透过警民通力合作，共同维护安居乐业，友善治安环境。38岁许姓嫌犯被警方列为治安顾虑人口，有毒品窃盗前科。警方到家中时，他还在睡梦当中。经过警讯坦诚偷钱，赃款数10万多元都还没有花费就被逮捕。记者高双双玉正采访报道。